了。哎！我收麦，收麦。今天刚好哟，啊，你看来就钱。不是，我都要有补充呢。还有楼下都对过。楼下的包包，加来的团会。别拿你们两个。 大家好，我是伟轩。我今天来钓土托班，然后过完年到清明节之间这段时间是钓土托的日子。清明节之后呢，土托就比较少，那所以我就趁这段时间来试看看。然后这些鱼为什么？那鱼跟渔船跟太远，看到一个不一样的。 好，不要那个。有。慢慢捡掉好了。要不要下来？让它出现啦。凶。来入鱼凶。人是爱捡的。耶，我有东西可以吃。火锅。对。晚上有东西可以吃。 自己来可以吗？可以，借过。可以的。你要分吗？对呀。2天的。还没来，到还不？你看。好。我要加哦。 什么都好，对，顺风就对了。发才会顺。哦，结果是安杆。借过一下。很干呐。干，好强。拿得起来啊！来，先给我。干呐，很干，好强啊！ 现在还在钓土托吗？今天呢是玩近海的土托班，马家也可以，这就是其实套路是差不多的，铁板是大概100克，然后我今天有用那个卡布拉线，然后我的钓组配置的话，我批线我建议大概用2号或3号，然后前导的话大概16号上下，对，前导大概14、16号。 前导线用的比较粗的用意是说，我们怕可能被土托牙齿或是马家的牙齿刮一下就断，那我们前导线可以接粗一点没关系。你有时候如果你用8号或者是10号，其实太细，它轻轻划一下其实就会断。但我建议会用粗一点点。有绳子哦。干。什么？班呐，我10班。哇，赞啊！今天专杀底漆，这是贵的。赞哦。比文一钓的还大只。好可爱哦。好，我要改成尾了。好，尾，好可爱。
广，别绕中靠。卖行刀，卖行刀，顺手咯，卖个行刀。有灵啊！快了，快了！山头压低就好了。带一起。竿头要低，我今日再去冲一竿。应该有力啊，会打到快。靠飞了。哎，大刀给我。不会补。来。做钓的手路啊，就是像我们钓土托，因为土托它是比较麻椒或土托它是比较偏中层的鱼种，那我们都会把我们的铁板先抛出去，然后再绑回来。那我们现在先把铁板抛出去，然后像如果我们敲底的话，其实敲底的麻椒或土托它的体型会比较大，然后所以我尽量都是以先敲底为主。那其实还是要看，有时候它会偏中上。那有时候会偏中下，那就是要看当天状况。我就是以比较快速的收线速度快，然后震动幅度偏小，然后打的卷线速度一定要快。那我今天是用5000，我今天用5000型而已。那其实用5000、6000、8000都可以。哎，那无去。是啊，最少。十几万。哎，干掉。钓鱼啊！然后继续收，快点，继续收啊，继续。真尖啊！这个叫出来几个？这个几碟不？450，然后。你要让一下。保育类的终于又出现了，强收。啊，他8条，8条嘛是钓鱼的。喂，钓到他们家的呀。耶，钓鱼啊！可爱。是石狗狗。是啊，是狗狗。哦。哎，它没有吐那个囊出来。担心你们站立不住，快点。它这边有毒。哦。你看，它刺我。真的。它的那个没有跑出来。一般其实都是落水咬，就是不是落水咬，是敲底咬。我一敲底感觉到有东西咬住，然后我就赶快收线，然后开枪这样。落底那一刹那，它会给你吃到，然后你就仰竿收。那一般你用快抽的话很难中，除非你用慢速铁板才会比较适合。对。